相信呢，我们大家蒙耶稣的祝福，圣灵的保佑，身体健康啊！好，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谢谢你今天让我们有这么美好的一天，可以歇息聆听你的话语。求你圣灵陪伴着我们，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奉耶稣的名，把以下的时间都仰望，都交托在你手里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保罗他说了这句话，非常的感动。他说呢，我在这个哥林多后书十二章啊，然后呢，第七到第十节，他说：“又恐怕我因所得到的启示甚大，就过于自高，所以呢，有一根刺呢，再加上我的肉伤，就是撒旦才欲要攻击我，免得我过于自高。”我很喜欢保罗讲这句话，他很怕，他说呢，我很害怕，如果呢。我认为，人家说，哎呀，保罗啊，你很厉害啊，保罗啊，你可以医治人啊，保罗，你祷告哈，那个死人复活啦，你是神啊。保罗很害怕，别人夸耀他，夺起了耶稣的荣耀，所以他说，我很恐怕，因为我得到很大的启示呢，我变成很自傲，所以在我的身上呢，有一根刺，使我觉得。明使我了解到我是软弱的。然后呢，保罗说他祷告了好久好几次了，但是耶稣没有挪走这根刺。这个刺呢，不是指他的罪，这个刺呢不是指他的坏习惯，或者是他的思想的问题，而是他的肉体上呢有一种病啊。什么病呢？我们不知道。他也求主，主啊，你挪走我的这个病嘛。你看，那所以有人说，哎，牧师啊，为什么他能够医治人，他自己也有病？这个保罗也是这样子，保罗医治人，他祷告的时候，人啊，瘸腿的行来行走了，啊，然后呢，死了，他祷告复活了，所以他自己也有一根刺。有人说是他的，犯了什么。什么病啊，肺病啊，或者是他的眼力呢衰弱啊，衰退啊，眼睛不明亮啊，所以我们不知道他得到了什么病，而且这个刺是代表什么。但是呢，有件事情，神使用谦卑的人，神使用不全然的人，神呢反而喜悦使用有软弱及缺点的人。这个有人说，哎呀，其实他当牧师哈，他在读书的时候都是笨头笨脑的，为什么他今天这么厉害可以当牧师？其实呢，我有的时候我都笑着说，就是他笨头笨脑，神使用他，那自以为很了不起，学业很高的哦，然后呢，学历非常的棒的人，他们自傲，他们就认为他们很了不起，神却不使用他们，却使用那些大学啊。中高中的时候啊，普普通通的一些人成为牧师。在1967年的时候呢，以色列总理梅尼夫人在他死后出版自传中记载说，我为着自己长得不漂亮而感谢神。他是长得一点丑，但是呢他没有埋怨，他感谢神，因为我长得不漂亮而向神祷告，因为我长得不漂亮而努力读书。你看，因为他有病，因为他很丑，所以他就努力的读书。他又说，我的软弱有助于这个国家，我们的奢望就成为神的呼召。在梅尼夫人成为以色列总理的12年中，他私底下继续与白血病对抗，紧紧抓住神的祷告，也顺利完成他所担当的一些他的什么职业，他的职务。所以你看，他长得不漂亮，所以他就知道了他应该努力读书。还有那个小罗斯福，
罗斯福总统虽然因小儿麻病症而走路不便，但是他也胜过这些软弱，在美国历史上留下的连任四次总统的伟大的名声。我们所信的神是如此喜悦高级并且使用软弱的人，谦卑的人。所以我们要看看保罗说第八章第九节，为这些事情呢，我三次求过主，叫这次离开我。他对我说，我的恩典够你用了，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的。所以保罗明白一件事情，他听到神这么回复的时候呢，所以我奔喜也夸自己的软弱，好叫基督的能力复辟我。第十节说，我为基督的缘故，就以软弱、凌辱、极难、逼迫、困苦，为何喜乐的事，因我什么时候软弱，什么时候就刚强。我们可以看出保罗的信仰告白，他如此能这么做的，因为他拥有信靠神的信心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，神是全能的神，神有绝对的主权，是良善的上帝，他深爱我们并引导我们走最好的路。有的时候他给我们刺，有的时候他给我们问题，目的是要把我们带到他的怀抱。保罗在这种信心的人可以全然的信靠神。我们经文可以知道，肉体上的刺不一定只带来我们痛苦，它也会带给我们许多的益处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有问题你解决不了的时候呢，不要放弃，仰望神，他一定会帮助你的。他有他的目的，他的计划远高过我们所可能想象的。好，我们一起做祷告。亲爱的阿爸父，谢谢你今天让我们明白主，我们应该谦卑，应该向你承认我们的软弱，那你的圣灵就可以祝福我们，使用我们，带领我们。谢谢你主耶稣，我们爱你，我们奉耶稣的名，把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得到疾病的交托在你。